港捷运每天身负了载送旅客的安全，但前员工曾先生原本在 A14A 机场旅馆站工作，没想到转调内勤之后却遇上职场霸凌。他透过窗口跟我说，他宁愿被法院认定是职场霸凌，他也不要澄清我申诉的内容跟我道歉。曾先生原本在 A14A 站当站长，一开始还想说转内勤让身体负担轻一些，但换来的是身心俱疲，甚至被离职。他控诉桃捷内部有职场霸凌。2022年3月转任到运务处担任助理工程员，却被同单位的同仁反复言语刺激，导致忧郁症复发。隔年5月想要申请加入工会，还被拒绝。6月向人资提霸凌申诉，7月留职停薪，10月想复职。竟然就被迫离职，8年多的资历统统归零。申诉他期间有申请加入工会，想寻求工会的协助，没想到他们也拒绝我加入工会，那表示这个工会可能有一些不得见光的事情。曾先生因为知道自己有环境适应障碍，在职期间曾经諮商过17次，离职原因被归在对工作无法胜任，让他无法接受。因为自己没做错事，在工作上也都没有怠慢，甚至有技工嘉奖，去年底被迫签非自愿离职单。公司的意思是就是要我自己签下这个离职单，然后他连我离职的东西都是同事帮我收整理出来。对此桃捷公司解释，接获反应之后就马上进行调查，也有召开审议处理，过程都符合规定。至于离职是双方访谈之后同意签署的，而曾先生再爆料他的学弟想请家庭照顾假，却被以没附上相关照片遭到推荐。桃捷否认要求提供亲自照顾的照片，是因为请假日期跟证明文件差了1年。不过劳动局解释，根据法规规定，雇主在必要时确实能这样做，并不违法，但劳工一样能申诉维护自己权益。 TVBS 林玉正、林立台湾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